先啦，我 show 俾大家睇下。好啦，嗱呢個圖畫咧就係一個婚姻嘅狀況。嗱，左邊咧就係未結婚嗰陣時，或者啱啱結婚嗰陣時，被愛推動，咁咧就好甜蜜。嗱，我相信大家咧在座有啲結婚結咗婚嘅，你未結婚之前咧，即係初頭識嗰陣時咧，總係有啲甜蜜嘅時候嘅，即係唔會話由頭到尾都從來冇甜蜜。不過有啲有嘅，有啲真係盲婚啞嫁啦，或者係某啲原因而結婚啦，即係真係有啲咁嘅存在嘅。咁通常嚟講，喺戀愛嗰陣時咧，都一定係有好多愛。當佢有好多愛嘅時候咧，就會點樣咧？對方一講話，我想再做一次，可能譬如話你陪我好唔好啊？對方咧係會好歡喜嘅，好好啊！我成日想同你陪你一齊多啲嘅，一齊去做啲咩好唔好啊？佢一定好應承嘅。我有啲唔開心，講俾你聽好唔好啊？佢一定會聽嘅。喺戀愛嘅初期，咁咧，但係到後來咧，好多時戀愛到咁上下，或者到結婚嗰陣時咧，開始咧就，哎呀，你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我聽過好多次啦，我都話咗你唔好諗咁多啦，你唔好理嗰啲人啦，唔使咁唔開心嘅。咁咧開始個丈夫有啲不耐煩啦，即係覺得，哎呀，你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哎，得㗎啦，得㗎啦，得冇問題啦咁。同埋咧喺戀愛時咧就可能好多關係都會表達愛啦嚇，用言語或者行動去表達愛。但係到結咗婚之後咧，開始咧就話嗱，我日日翻屋企即係愛你啦。嗱，我賺錢拎啲錢翻嚟咪即係愛你啦，就會覺得咧表達愛咧係唔需要嘅。咁開始咧就會好似咩都係責任啦，即係嗱你要洗碗啦。佢覺得哎呀乜結婚咁多嘢㗎？我以前做寡佬嗰時，我個房幾亂都唔緊要噶，但係而家咧就要執嘢啦，要做好多嘢啦。咁咧即係話喺結婚之後，如果冇愛咧，佢就開始覺得一種責任感。而呢個真係好多婚姻嘅情況喎。原因點解咧？因為咧人係缺乏愛嘅。咁而好多人想結婚嘅原因咩咧？唔係因為佢想愛，係佢想被愛。佢想揾個人愛佢啊！佢想揾個人好好條件嘅。咁啊，好想揾，咁啊追追追追嗰陣時咧，用盡一切方法，點樣佢想乜嘢我就做乜嘢，咁嘅時候咧，佢就想表達對對方嘅愛，但係係有個目的存在嘅，希望咧能夠得到對方同佢結婚，但係結婚之後咧，要付出咧就覺得冇興趣啦。但係如果呢個婚姻係好嘅、健康嘅，咁就會點咧？有機會做喺對方身上就會開心喎。嗱，呢個就係一個健康嘅婚姻，但係咧，事實上有好多婚姻都唔係咁樣健康嘅。咁譬如我同我太太，我就成日都爭取機會做一啲嘢令佢開心嘅。我令佢開心，我係開心嘅。我覺得即係在地上能夠有一個人咁好對我咁好係禮物嚟嘅。咁我想盡量保持呢個關係。咁我就因為有一種愛推動啦，佢又對我愛，而我又愛佢，推動我好樂意做任何嘅嘢。咁嘅時候咧，呢個就一個愛推動嘅關係。嗱，我應用喺神嘅身上亦都一樣嘅。有啲人咧就係信耶穌，嗱初期咧就覺得好甜蜜嘅，因為點解咧？信耶穌，你悔改信主咧，耶穌就赦免你嘅罪，耶穌接納你，你就係神嘅兒女，咁啊好覺得好開心咯喎，即係神嘅愛啊，神嘅接納啦，神嘅幫助。咁咧，但係咧信咗主冇幾耐之後，開始咧就會話啦，嗱你要祈禱啦，讀經嗱呢啲冇錯嘅，呢啲全部啱嘅，應該要做嘅。但有些人呢，他的教導上就會覺得，以前你得到的恩典，你現在開始要做這麼多樣東西了，你要悔改，你要信主，要遵從主，你要戒掉你的癮，你要怎樣委身，你要傳福音，你要幫助人，你要奉獻，這樣的時候他覺得，哇，什麼這麼多東西的，哇，很多東西做啊。當他覺得只是責任，他就覺得很辛苦的。即也有很多人覺得，那是的，聖經說了是這樣的，咁我點解係唔係喺責任之中咩？咁我想講就係咁嘅，正如戀愛一樣，如果兩個人相愛嘅時候，佢絕對唔會覺得佢做在對方身上係嘥咗嘅，佢係會好有動力嘅。咁呢個就係一個被愛推動嘅關係，而神真係好好嘅，佢每一樣推動我哋做嘅嘢，佢都有激勵我哋嘅原因，每一樣嘢佢鼓勵我哋做嘅都係有。他有带着的应许和祝福的。
每一樣我哋做親一定有好處嘅。嗱，好似我同我太太我話啊，叫你出街啦，佢好開心嘅，即刻好開心。呢、這個就係個回報啊，係一齊好開心嘅。咁呢個我哋同神係更加好嘅，神嗰個回報係非常之好嘅。好，咁我而家睇翻前面嚇嗱，我首先講下咩叫律法同埋福音嚇，恩典。或者是福音啊，恩典同埋诫命或者责任或者律法。嗱，恩典系咩嘢咧？就系神白白俾我哋嘅。咁咧就诫命咧系咩咧？系我哋要遵从嘅，即系我哋做嘅。恩典系神俾我哋嘅。跟住咧啊，对唔住啊，上古系神白白俾我哋嘅祝福同埋帮助。咁咧就例如神接纳我啦，神接纳每一个人，无论我哋几弱、几差、几唔掂。神都一定接纳我哋嘅，同埋神咧计划去祝福我哋嘅，有个好好计划。佢赦免同埋拯救我哋啊，佢纪念我哋所有做嘅好嘅嘢侍奉啦。神赏赐我，神兴起我。其实好多好多嘢，我哋生命中好多样嘢咧，每一样嘢都系神俾嘅。我自己咧，我得闲咧，我就会谂下神啲好嘢嘅。嗱，好简单，我哋食嗰啲食物咁好食啦，真系真系系礼物嚟嘅。每一种食物有佢嘅特色嘅。你食啊芒果，芒果有嗰種香味；菠蘿，菠蘿有另一種嘅甜味啦。我試過一次咧，好多年之前去夏威夷，但我最近即係唔係最近啦，都十年去夏威夷啦，十年之前去夏威夷，同我好耐之前咧，可能二十幾年之前去夏威夷係唔同嘅喎。我去到嗰陣時咧，之前第一次去到嗰陣時食嗰啲菠蘿，我真係覺得好甜嘅，好唔同嘅。但我今次再翻去咧，我食唔翻嗰種味。咁啊，就呢個就係神所創造本來咧係非常美好嘅。其實每一樣嘢嘅食物都有好奇妙嘅恩典，而我哋一條脷又會識得去嘗嗰啲味道，而帶嚟快感。不過咧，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就唔好亂食糖啊。其實糖係對我哋身體係好差好差，糖比好即係好多種食物都更差更差嘅。但是你買任何的很多食物都會放糖在裡面，其實糖是對身體有很大的破壞性。那我們的身體其實很其中一樣即是說就是說它會引起肝有脂肪，肝有脂肪不只是肝面頭的脂肪，是那些肝細胞裡面含有脂肪，然後慢慢它就會死和纖維化，那那個肝就會開始失功用，就可以引致肝硬化同埋肝癌嘅，係非常嚴重嘅，就係糖會造成呢個後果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咧，即係知道保持健康。咁亦都神做呢個肝臟好多功能，真係咧，因為我睇好多 science 嘅嗰啲影片啊，啲科學嘅影片啊，我睇到神創造好奇妙，即係淨係睇個肝臟咧，神嘅設計，我哋身體每一樣嘢都係神嘅設計，神對我哋接納係神嘅設計。圣灵的感动是神的设计，神的祝福，神在我们生命做的工作。其实耶稣祝福不是只是信耶稣那阵的，不是只是叫救我去天堂的，是他日日都帮我们的，日日都安慰我们。你每次祈祷都有力量，你时时亲近神，你就会有喜乐，有平安，有动力，整个生命提升，他会为你预备奇妙的道路。即是基督徒是应该个个都可以活在这种享受的里面，而有得力可以祝福人的。不过很多基督徒就只是看律法，而律法我一样遵从律法的，不过我是恩典推动。那怎样恩典推动呢？就是说当我遵从这些吩咐的时候，神就喜悦，神也都祝福，还有神用他的恩典推动的。譬如说神叫我们尽心爱他，他首先爱我们先的，他爱我们超过任何人爱他，没有一个人爱神好像神爱我们那么大的。当我们去亲近神的时候，他是应许他一定与我们同在，他就会加力量给我们，叫我们常结果子的。他每一样叫我们做的都有他从他而来的恩典的动力的。即好像我比喻就是跟我太太，我做任何好事在他身上，他一定欢喜，他一定喜欢，一定有回应的。那这件事是令到我很有满足感的，跟神更加多的回应。但是很多基督徒就不明白这件事，他只是觉得我信耶稣又要看圣经。曾经有人跟我说，他说我读书都不喜欢看书，有些人读书是这样的，
佢唔睇書啊，不過佢考到試，佢畢業到啊。佢話我都唔中意睇書，我翻教堂你要我睇聖經啊，即係佢會咁樣回應。佢覺得係好慘嘅。呢個就係一個好似做功課咁啊！哇，信耶穌要做功課嘅咁，但係另一個角度睇就係話咩咧？聖經有好多應許啊，同埋教我哋點樣行神嘅路，我哋嘅生命可以點樣蒙福，神可以點樣喺我哋整個生命祝福我哋，係普通人冇嘅。咁但係有啲人話：，唉，呢啲好抽象啊，好遙遠啊！我想講就係話。你真的跟着来行，你就会发觉神是很好的。神是真的凡事祝福，即在我生命之中，我真的看到神的祝福是多到不得了。神怎样安排我学到这些神学都是很大的礼物。神赐给我很多样东西的学的东西都是有原因的。神为我预备的机会啊、太太啊，所有一切都是美好的。神让我遇到一些人有音乐感的，能够呢去啊學到點樣彈琴啊、打鼓啊、唱歌啊，呢啲又係禮物嚟嘅。即係我每一樣嘢覺得神咧喺我哋生命中有奇妙計劃。咁啊，當我一做神吩咐嘅嘢咧，神就為我開更闊嘅路。我越幫助人，神就越為我開闊嘅路。咁咧，而家即係喺非洲，譬如佢哋咧都同我安排有啲，佢話真係有啲好大嘅群體好想得到你嘅幫助。咁我自己都要選擇性，因為我哋嘅資源有限。其实应该帮了很多，不过依然是有限，那我们就按照我们的能力去帮助。那而当我这样做的时候，神又喜悦，神又托付我们更多。所以我希望大家看到个分别，就是因恩典推动之下去遵从神。第一是神喜悦的，神会纪念的，神会祝福的，神会赏赐的，神会提升我们的生命的。所以为神做任何一样嘢都系一定有好处，好似我为我太太做任何一样嘢，佢一定有回报俾我嘅。佢做喺我身上，我亦都时时回报俾佢嘅，即系让佢觉得系满足嘅。做在我身上嘅嘢系好，系一定有好嘅后果嘅。而我哋做在神嘅身上，一定有好嘅后果。好啦，诫命系咩咧？就系尽心爱神啦，敬拜神啦，尊敬神啦。其实敬拜咧系带嚟神好大祝福嘅。爱人如己，当一个人爱人，神是很喜欢你的，因为神就会纪念你。都有不少人告诉我，他说叶牧师，为什么我认识你呢？是因为我祈祷问神，神啊，我现在问题怎么解决呢？跟着他就看到影片，就看到我出现，跟着他就找我，而他真的觉得生命得帮助，即是说神喜悦我所做的事，他就会祝福更多人可以得到我的帮助，我也帮助他去帮助更多人。这个就是神的计划，神和欣赏了。我也试过有一个人我去帮助他，之后呢，后来他很奇妙，他听到耶稣声音又上到天堂。这个人在香港的，他呢就上到天堂，见到他那本生命赏赐记录册，赏赐记录册又见到生命册，然后呢他见到赏赐记录册，他就说告诉耶稣，我很想看叶牧师那本，因为是我为他祈祷他很大的更新。他看到他，耶稣就叫个天使拿来，就是一本厚的书，就包金的，还有上面写着我的爱子和我的名字。我听完我真的觉得很感动，我说神啊，多谢你这么欣赏，即是神是会欣赏，是会喜欢的。只要我们愿意给神用爱人如己，神就很喜欢的。所以我很有动力去爱人，我不会觉得哇很难帮啊，这些人帮极都不起的，我不会这样想。总之我帮他，他怎样起不起呢，是他的责任，但我都会希望他会起的。我任何做在他身上，耶稣都会记得的。所以我做的时候，我就不会觉得好像做苦工一样。我由早到晚我都经常写东西，写东西是要用脑的，但我是觉得喜乐的，因为我有很多观念神一路给我。真的很多时候呢，我都祈祷神就将一些意念给我下载，那我就拿一张纸来，拿一支笔来就写下了，就是原来呢神就会教我怎么去教导的。那这个其中今次这个教导也是神教我怎么教导。离开罪呢，有些人就觉得很惨，但是呢其实罪是带来内疚，还有心里面觉得污秽，觉得呢惭愧啊，内疚啊。有时我们做一些错事呢，做了很久的都会想回的，都会觉得很内疚的。那耶稣帮助我们，第一就是耶稣赦免我们的罪，耶稣
可以放低呢啲过去嘅事，亦都赐俾我哋动力以后咧去跟从神。即系话我遵从神，我唔觉得更惨啊，我唔觉得系更多压力，而系我觉得咧，我能够去跟从神、遵从神咧，成个生命冇破口咧系礼物嚟嘅。所以睇我睇每一样呢啲行动，我都当睇为一个得到神更丰盛恩典嘅方法。我唔会觉得系好多嘢做，好似有啲唔中意做家务嘅老公，哎呀，我以前都唔系咁多嘢要做嘅，而家咧结咗婚就要做咁多家务，咁佢觉得好惨嘅。即系当佢以纯粹用责任嚟睇咧，系惨嘅。但我就觉得我做任何一样嘢都系神所喜悦嘅。呢、这个就系恩典，恩典就系神做在我哋身上，而律法咧就系我哋做为耶稣而做嘅，而遵行嘅。不过神嘅律法时时带着应许嘅，时时咧带住神点样祝福我哋嘅。好啦，但系人就唔系嘅，人由细个咧到大个，都系成日听到说话，你要乖啊，你唔乖咧冇人锡你噶啦。嗱，你乖咧我就上粒糖你食啦，你唔乖咧就冇话要罚企噶啦，你要乜乜乜，有啲唔好嘅，甚至咧嗱呢个右边有小朋友啦，佢考试初头20分。后来70分咯，好开心啊！佢好开心啊，但可能周围嘅人同佢讲：你唔好咁快开心啊，仲有好多人高分过你啊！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试过，你明明进步噶咯，咁你应该欣赏一下啦。但有啲人，有啲人识欣赏，不过有啲人系唔识欣赏，佢就会话：你唔好以为咁你咁叻啊，你唔好咁快开心住啊，你下次可能你又唔合格噶啦，你又仲有好多唔掂啊！咁即系话咧，时时都用一个你唔够好嘅。嘅说话嚟到讲俾对方听，好啦，信耶稣应该就系轻松啦。但系咧点样样咧？譬如佢少祈祷冇乜力量啦，好啦，佢听话咯，佢多祈祷啦，赞美神咯，经历到喜乐。但系可能有人同佢讲啦，你唔好咁快开心啊，你仲有好多罪啊，你仲有未，你都未带人信过耶稣，你唔好以为自己咁叻。有啲人就会咁，或者甚至自己同自己讲，佢系有遵从神，不过硬系觉得仲系遵从神唔够。其实圣经里面讲咧，神就睇到我哋任何一样好嘢，佢都中意嘅。但系人咧就专系睇你冇做嗰啲嘢。大家留意有冇咁嘅情况啊？你有冇发觉人哋成日都话俾你听咧，系话你啲咩咧？系咪话你好叻啊？够好咧？好少噶，多数话你咩咧？你有咩未做啦？你有咩甩漏啦？有啲咩唔中意你啦？好多时人就会讲呢啲说话，即系呢啲系律法嘅批判嘅说话。律法有教人点做，但亦都有批判嘅成分。但系批判喺圣经里面咧，其实系圣经神讲到嗰啲批判说话，系对嗰啲唔肯悔改嘅人啊，唔肯悔改嘅人咧，神先系去批判。你发觉耶稣同门徒讲说话，当门徒冇信心咧，耶稣唔系话。唔系好似法利赛人咁讲，哇！你哋咧就好似粉色嘅坟墓啊！耶稣唔系同佢咁讲，系嗰啲唔肯悔改嘅人，佢先系用呢啲嘅说话。佢同门徒讲就话：你有信心，像一粒芥菜种都能够移山啊！即系神永远都俾人希望噶。当彼得快要否认耶稣嘅时候，耶稣指出佢嘅错，话俾佢错嘅时候，但亦都话：我已经为你祈求，叫你不至于失了信心。你回头以后要坚固你嘅弟兄，即系耶稣知道佢要否认耶稣，但系耶稣唔系去闹佢，闹到佢懵晒。你有冇搞错啊？你今晚点可以否认我噶？咁耶稣唔系咁噶，耶稣系一个接纳，就系话我已经为你祈祷啦。你回头之后，你坚固你嘅弟兄。咁所以呢个就系律法推动同埋恩典推动嘅分别。我希望大家咧呢个教导入心，因为呢个教导唔入心有咩后果呢？你就会时时喺度内疚。其实好多人都系噶，谂翻好耐之前做得唔好嘅嘢，谂翻而家爱耶稣唔够，遵从耶稣唔够，净系谂翻好多唔好嘅经历，令到个人咧好容易灰心，好容易咧失望，好大压力。但系咧，如果当我哋个心态就系我做咩嘢为神做，神都欢喜，一杯凉水耶稣就欢喜，我帮一个人神就欢喜，咁嘅时候咧就做得好开心嘅。嗱，平衡恩典同律法唔系代表冇律法，即系唔好以为话啊，咁你真系唔使做啦，唔系咁。嗱，首先左边嗰度深信神好爱同埋关心我哋，
不是要做得完美神才喜欢的，只要你一杯凉水，给一杯凉水神都欢喜，你帮助任何人神都欢喜。可能下面我做得不好的时候，你真心悔改离罪，神就很开心的了，即使做错一悔改就神就欢喜了。可能右边不是用行为赚取神的爱，因为神的爱已经存在，一早存在，永不改变。而我们真心信靠亲近遵从侍奉神，神就欢喜了。这些就是律法了。当我们做任何这些事，神的做这些时候，神就欢喜了。所以我们可以时时告诉自己，我为耶稣而做，神好欢喜，我祈祷神就欢喜，我依靠神，神就欢喜，我感谢神就欢喜，神就欢喜，我将耶稣的好的东西告诉人听，神就欢喜。这个就是一个健康的基督徒生命。但是大家可能你发觉你周围基督徒不是这样的，很多时候都会给人压力啊，成日都会讲到人做得不够好的地方啊，就是因为他不明白这个平衡恩典和律法的教导的重要性啊。好了，律法有作用吩咐和有指责。律法吩咐什么呢？吩咐我们爱神爱人，悔改离罪，追求圣洁，祈祷读经，处理生命柔和谦卑，传扬福音，这是左边那里了。右边是指责，律法会指责人的，你没有爱心，留恋在罪恶，追求世俗，不亲近神，充满很多问题，刚硬骄傲，埋藏恩赐，这些律法会指责。不过圣经是这样的，你当你一悔改，神即刻就赦免，他就不再继续指责。当你一悔改，你愿意离开这些罪，神就欢喜，不是等你完美。那你说我又悔改，不过我又再犯翻，那怎么样呢？那你真的努力去处理，努力离罪，神就欢喜的了。只要你尝试去改变，你真的说知道罪有破坏性，你就去改变，神就一定欢喜的。咁嘅时候呢就唔喺压力之下。律法嘅指责係俾嗰啲唔肯悔改嘅人嘅。你肯悔改，你肯离罪啦，神係欣赏嘅，神唔会话成日都话喂你仲有咩未改喎。人就会咁㗎。你仲有啲嘢未改喎，你仲有好多要学㗎喎。人鍾意睇嗰啲未做得够好嘅。譬如我辅导过好多夫妻，佢哋都係习惯性话俾对方听，你仲有啲咩未好啊？佢唔肯做噶，佢即係好多時我輔導兩個嗱，你試下講正面話，佢一個反應，佢唔會講嘅，佢唔會做嘅，佢唔會聽你講嘅，佢即刻已經批判咗佢噶。咁呢個就係人嗰個本質啊，好中意批判。其實批判係冇乜作用嘅。其實我好多時提醒人咧，我係用正面嘅，我會點講咧？耶穌好愛你噶，你祈禱神就中意噶啦。但有啲人又會點講咧？佢話，你不祈祷就得不到神的祝福。你听留意那两句说话的分别。很多人就用反面，你不祈祷就得不到神的祝福，这个是真的。不过这个用反面，我就会说什么呢？你祈祷神就一定祝福你的了，神就喜欢的了，是不是很大分别？我们都试着用正面跟自己讲东西，不要说你不祈祷神就不听你讲的了。我认识得有些人就是这样的，专是将那些圣经那些严重律法就记实的。什么严重律法呢？因为注重罪业，所以神就不会听你祈祷的。他成日就想着、哎、我还有些罪未处理，所以神不会听我祈祷。他总是看负面的。但我就会说，你一悔改，你真心知道罪的可怕性，你知道罪的不好，这些是律法教导，知道律法的、啊、罪的不好，你一悔改神就喜欢到不得了的了。那你一遵行，神一定加力给你，就算你未做得完美，神都欢喜。你总要向着个方向去，神一定欢喜的。咁嘅时候呢，呢、这个人就时时都有正面嘅动力啦。如果成日律法嘅推动之下，个担子係好重㗎。用个比喻好似个夫妻关系，成日都话哎呀，大家听过呢句说话啦，女人心海底针，对于好多男人嚟讲係好难明白㗎喎。讲乜嘢说话佢都唔啱听，佢都发脾气，佢都嬲，佢都唔鍾意。我做几多嘢佢又话我唔够干净又唔够好。咁系咪好辛苦啊？可以好辛苦喎，所以太太对丈夫都可以系好大鼓励。嗱，我听过一个咁嘅情况，有个丈夫咧就送一扎花俾个太太啦，个太太咧就弹啊嘛，嗰扎花，哎呀，有冇搞错啊？咁肉酸嘅花咁多钱，真系唔抵啊！你买得唔抵，你唔识买花。咁我丈夫之后点咧？唔敢再买啦。点解咧？买完就仲更加闹。咁呢个咧就系喺律法之下，只系指责咧。是很凄凉的。
所以我希望大家，你反省一下自己，到底我是恩典推动定系律法推动呢？你谂到耶稣，系谂到耶稣几锡你啊？又谂到，哎呀，耶稣好似个法官咁噶，耶稣成日睇住我啲唔好噶，咁你就好凄凉噶。Alex 去喐喐个电脑，唔知做咩唔喐啊？向前去，喺你或者两个一齐睇下，睇。大家反思一下，到底你的生命呢是不是 OK 好，现在可以了。好了，我们现在有几个大点，你张纸上都有的四个大点，你不用看张纸了，你现在看这里就可以了，待会会看那张纸。第一个大点就是什么呢？圣经用恩典推动我们去爱、亲近、遵从和侍奉神。这亲近、遵从、侍奉都是律法来的，即是我们责任来的，不过圣经是用恩典推动，不是用律法推动，即是律法是教我们做什么，但 不应该是那个主要动力。那它是不是动力呢？都是有，不过是少少的动力。怎样呢？我解释一下，我们主要动力是什么呢？神这么爱我们，所以我乐意遵从神，这个就是恩典推动。律法推动都有的，如果我犯罪是 有不好的后果，要我破坏性，所以我不要犯罪。但这个律法推动应该是一个小部分，就不是成日大部分都是，哎呀，我不可以讲错嘢噶，我一讲错嘢咧，神就不喜欢噶啦，神就罚我噶。咁啊，呢个就律法推动为主啦。我哋应该是恩典推动为主，律法只是一个提醒。我哋讲错说话伤害人嗰人受伤害噶，我哋唔好咁样讲说话。咁样呢个提醒就唔好似日日咧就用律法嚟到揾支棍剥自己咁样啊，唔系成日去剥自己。信耶稣啦，有啲基督徒系噶，成日都剥自己噶。点解我咁讲咧？哎呀，我唔够好啊，我祈祷唔够多啊，我唔够虔诚啊，成日都话，哎呀，好难啊，呢啲嘢好难好难。咁嘅时候咧，佢做基督徒系做得辛苦噶。好啦，嗱呢度讲到啲神嘅恩典推动我哋一齐读下约翰一书四章十九节。我们爱，因为神先爱我们啊，神先爱我哋，爱我哋先噶。我哋未爱佢，佢已经嗱，我用个形容词，佢单恋我哋。点解单恋呢？我哋未爱咁，佢都即系嗱，通常恋爱就双方爱噶嘛。我哋未爱佢已经爱我哋，咪即系单恋咯。咁咧，即系神咧系已经耶稣为我哋死，神已经计划晒要救我哋啦。神咧系先爱我哋噶。啊，哥林多后书五章十四节，原来基督的爱激励我们，因我们想一人既替众人死，众人就都死了。就系耶稣嘅爱激励我哋啊，佢为我哋而死，以致咧我哋都愿意将生命献上。嗱，将生命献上，好多人嚟讲觉得好大件事，好惨噶。但是当我们将生命献上，我得的更多。同埋如果真的一日殉道的时候，神会陪伴我们，神会纪念，神会赏赐。在这个过程，神一定会加力给我们。不过呢，我们千祈不要这样想，最好快啲殉道，咁我唔使面对呢个世界，唔使面对啲恶人。呢种系逃避，两种唔同喎。我哋唔怕死，这个系勇敢。但是因为啲人咁衰，所以我想快啲死。嗱，呢个咧就系逃避。逃避咧唔系勇敢噶，逃避只系唔想见世界嘅啫，所以佢就想快啲死嘅。咁而基督徒咧系应该话，耶稣对我咁好，我甘心乐意俾神去使用去祝福。我咧耶稣为我死，我就俾耶稣嘅爱激励。约翰十五章五节。常在我里面的，我也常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这里就是耶稣用的说话鼓励人。我有一个教导叫发扬神属性查经法，就是经文成日都发掘神的美善。这里有什么神的美善呢？就是耶稣本身充满很多美善的，很多礼物，很多好的东西。你在他里面，你一定得到好东西的。你常在他里面，他就常在你里面，你就会多结果子的。即是神这个第一就是他美善，他充满美善，他里面有很多的果子，他里面很多他生命的流露，你常在他里面，他就会令你结果子的。所以呢，我鼓励人亲近神就说，你记得要祈祷，记得要读经，这些都是对的，不过我就会加多神很多礼物的，你一亲近他，一定将这些礼物给你的。
就算你不懂得祈祷，你只要说耶稣你帮我怎么祈祷，神都喜欢的。只要你向着个方向去，神就喜欢。我希望大家成日用这些正面的意念去鼓励自己，而不是用一些负面的。而如果大家留意，你会可能认识一些人真的很多很多负面的批判的说话的。马太六章二十五节，我们一起读一下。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喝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生命不胜于饮食吗？身体不胜于衣裳吗？你们看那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他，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嗱，呢度耶稣咧讲到咧，唔好忧虑。咁而佢用咩动力叫我哋唔好忧虑咧？佢话你睇下廿六节，天上嘅飞鸟又唔种又唔收，又唔积蓄喺仓里面，你天父尚且养活他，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佢嘅动力系咩咧？就是这些雀仔啊，神都会看住啊。啲麻雀啊，全世界都有麻雀，神都会看住。点解神咁得闲嘅咧？哇，麻雀真系好多噶，佢只只都会看住。点解神会咁得闲做埋呢啲人认为咁唔需要做嘅嘢咧？但系神就系咁嘅，神嘅本质就系爱，佢一定爱，佢一定爱。如果麻雀佢都会看住，我哋每一个人佢都会看住，神会供应。甚至每一条虫、每一样嘢、每一棵树，佢都睇重；每一条草，所有神都会睇住嘅。既然神会睇住咁多，何况我哋比飞鸟贵重得多啦？所以咧，我哋就话神会睇住嗰啲飞鸟，亦都一定睇住我哋嘅。神一定祝福我哋。而家圣经系应许，凡系爱神嘅人，神一定好大大嘅欢喜嘅。好啦。第一点就是神的爱激励我们去遵从祂。第二点就是神希望我们享受祂的爱，活得轻省。神也都令我们轻省和喜乐。即是神不是想我们活得苦的，祂想我们个个都享受生命的。诗篇九十篇十四节，求你使我们早早饱得你的慈爱，好叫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大家吃过很多东西吃到饱了，有时你有没有吃慈爱吃到饱了呢？有些人比较少喎，但圣经话是可以的。因为怎样饱得神的慈爱呢？你见到什么你都想到神的爱。多谢神给我有手，他手真的做到很多东西的。多谢天父我们有手可以做很多东西。雀仔好啊，会飞啊，不过雀仔没有手，他要找嘴，什么都是用嘴来做的。我们有手来做，感谢主。我们有我们的脑这么奇妙，这些都是神的爱。圣灵会感动我是神的爱，即是每一样东西会经历神的爱，我们就欢喜，多谢天父今天神爱我，多谢耶稣，感谢耶稣。这样的时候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就算我们有多少不好的经历，其实很多人有不好的经历，被人骂过，伤害过。我小时候因为家里家变，我开始发恶梦，开始梦游。我甚至最严重的在大学的时候打穿缝墙，因为我在发梦起缝墙，发觉起完缝墙，我站在缝墙的入面封实了自己，我就很害怕。跟着我就打一打，那些墙是淋的，那么就打穿了那个缝墙。那么就即里面可以有这么多压力。但是呢，当我认识耶稣，我就说神呢，你一定是祝福的，神一定施恩的。咁我就一路处理呢啲嘅压力，一路处理呢啲内心嘅嘢。我知道呢啲系垃圾唔好嘅嘢嚟嘅，我系需要活在神嘅爱中，我唔需要活在呢垃圾嘅啲人嘅说话嘅指控啊，或者里面嘅恐慌啊，我可以处理嘅。即系神想我哋天天饱得佢嘅慈爱嘅，同埋咧，凡劳苦担重担嘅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因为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的。嗱，呢个耶稣想我哋个个都轻省，佢话凡劳苦担重担嚟啦，有边个劳苦担重担嚟啦？嚟耶稣嗰度，你就可以得到安息啦。而家跟住佢话我柔和谦卑，我好温柔噶，我对你哋会好温和，我好谦卑，好谦卑嚟服侍你，好似个仆人。耶稣好似个仆人嚟服侍我哋噶，咁你就负我轭，即系服侍耶稣啦，同埋学耶稣嘅样，
这样呢，你就越跟耶稣呢，你就心里越得享安息，整个生命都有安息了。因为我的轭是容易，我担子是轻省。这句说话很重要。如果你上班，那个老板会说我的工作很容易的，很容易的，容易到不得了的，会不会这样跟你说？不会这样跟你说。他告诉你有多少事做，你越做你越发觉越多事做，同埋越超时，同埋冇保钱。即是可能你上班很多样东西是不会容易的，但是呢，耶稣告诉我们，我的轭是容易，我担子轻省。为什么呢？因为我会帮你，我会一定肯定你有足够的资源和帮助、供应和智慧，我一定会给你足够。所以服侍耶稣比服侍任何人更加好的，是一定得到更好的回报，神的喜悦。所以我希望大家呢， 我其实很全心跟从神。有人跟我说，他说你讲恩典推动很多人会懒，我就告诉你，我知道神这么好，我越听神的话，神就越喜悦，我是会不会懒的，我会，即是我又知道懒一定带来不好的后果，所以我是不会容许懒在我生命之中的，我一定会做完神吩咐的事。而且我通常除了我祈祷啊，同埋我陪太太的时间啊，运动的时间之外，我都成日写嘢的，由早到晚写。其实写嘢不容易的，一路要想嘢，一路要想，一路要用努力的，脑的力量啊。咁咧，但是我是欢喜做到嘅嘢，帮到人嘅。咁咧，我就做得是轻松的，我知道神一定喜悦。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有呢个动力，首先医好自己，然后咧去帮助人。咁你嘅生命就会发挥啦。即系话呢个话咩咧？耶稣系想我哋轻松嘅，耶稣唔想你活得辛苦嘅。你活得辛苦系边个令到你咧？系魔鬼啦，系罪啦，系你自己嘅，系你自己加啲压力俾自己。你话嗰啲人咁衰，我咪唔开心咯。嗰啲人衰系佢嘅问题，人嘅唔好嘅，我唔需要孭在身上。所有人对我伤害系佢嘅问题。好多人的要求是他的问题。我都是曾经，我第一次侍奉的时候，在那时的同工给我一个很大压力。就之后好几年我都很难出到来。但是我那时候我要开始不断呼求耶稣。耶稣你帮我啦，帮我啦。那时候我未识得圣灵充满，我就是成日呼求耶稣。后来神就让我经历圣灵，就一步步得医治。神是决意医治我们的。好啦，同埋咧呢个经文好好啊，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嘅水边，系好轻松噶。佢好似啲羊瞓喺个草地上，喺可安歇嘅水边，可以轻轻松松嘅。做基督徒系可以做得轻轻松松，享受神嘅。一做都唔好，求主赦免。而一做任何嘢为神而做，神都欢喜。咁越我哋越做，神就越欢喜，越祝福。咁嘅时候咧，我哋就会有动力而又轻省嘅。同埋耶稣话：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平安赐俾你哋。我所赐嘅唔像世人所赐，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神俾嘅平安唔同世人嘅。你祈祷咧放松咧，你会觉得好轻松、好平安嘅。同埋我哋可以咧，好似个 B B， 但系断咗奶嘅喎。点解断咗奶咧？未断奶嗰啲成日挂住饮奶。我哋断咗奶咧，佢只系想黐住妈咪，想妈咪抱住佢。我哋就喺神嘅怀中，我哋同神关系就可以咁样嘅。多谢耶稣。嗱，有啲人谂祈祷唔系咁谂噶，佢觉得我要祈祷，我要啊，成日都为我要为咩祈祷，唔系咩祈祷，即系总之好多压力咁噶。但系其实咧，我哋可以咁样谂嘅。神好中意我哋亲近佢，我哋亲近佢嘅时候，佢自动会将好嘅俾我哋。我先求神嘅国同佢义，佢就自动加俾我噶啦。我爱佢嘅时候，佢就为我预备眼睛未曾睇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嘅。我哋呢个心态祈祷咧，系会更加容易得力嘅。我哋可以断个奶嘅孩子。好啦，咁系咪就系恩典咧？唔系嘅，一定有律法。圣经都提醒我哋唔好犯罪，同埋遵从同埋侍奉神。圣经系吩咐我哋咁做嘅，呢个系律法。约翰五章十四节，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我希望大家明白，犯罪一定有破坏性。当有些人在色情、看色情片、嬲人、烦恼，烦恼都是罪来的。烦恼，因为烦恼是不信，
任何的怨恨，对人的不好，这些都是罪，是会遭遇得更加厉害。有很多人的生命，你发觉那些越多烦恼越多不开心的人，他是整个生命都破坏的，越听神话就越祝福的。所以我们知道犯罪一定有不好，这个就是我的动力，不想犯罪。然后还有信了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收败坏，一定收败坏。你上班你想收到什么呢？你想收到人工啊，还是收到败坏呢？有些人上班因为面对很多不好的事，他不开心了，他就收败坏。但我们是应该收好的工价。还有我们不做在弟兄的身上，就是不做在主的身上，这些人要往永刑里去，即是说犯罪没有遵从神，没有结出果子，这个是可以带来永刑的，即是因为他没有忠心。我们得救不是靠行为，我们信靠耶稣得救，但信靠耶稣必定有果子的，如果没有果子呢，他生命有问题了。这个绵羊山羊的比喻就是说，做在耶稣身上，最少一个弟兄身上呢，就做在他身，做在耶稣身上。如果没有做在这个耶稣的弟兄的身上呢，就没有就没有做在耶稣身上。所以我们越是为耶稣而做，神越欢喜的。Rachel， 你看这个电脑有没有办法搞定它？ OK， 我们用一张纸啦，暂时那个银幕没了东西出。好了，跟着第四点呢，就是神欣赏我们为主做任何的小事的，所以我们可以轻省喜乐这样遵从和侍奉神。任何如果你搞不定，Ivy， 你真的找他们过来帮忙，不知道为什么那里没了。 OK， 好。马可九章四十一节，这些事你们记住了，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身上了。即是真的很好的，做最小的弟兄，最卑微的人，我自己是很乐意帮助任何人，因为我知道神一定喜欢，所以我是甘心乐意义务的去帮人。不单止在香港的，全世界有些人看到我影片走来找我的，那我都是乐意去帮助他，只要他真心是想得到耶稣的帮助，我就会帮助他的。好了，然后呢，我们因为耶稣的缘故而做任何好的事，神都喜悦的。马太十章四十二节，凡因你们是属基督，给你们一杯水喝的，我实在告诉你们，他不能不得赏赐。即是做在基督徒身上，凡因你们属于耶稣基督，给你一杯水喝的，就不能不得赏赐。做在耶稣做基督徒身上，或者因为传福音而做在一个人身上，想他得到耶稣的救恩，你就不能不得赏赐。所以这个耶稣说，就是任何我们做的事都不能不得赏赐，为耶稣而做的神都欢喜的。好了，那我在这个时候呢，我想总括一下和应用一下。对于我们来讲，有什么留意呢？我们反省一下我们的内心，有多少是受了人的伤害，以致一直呢都得不到医治的。个心里面呢，始终呢，现在我们就看回这个总括那四点的，不过我现在，我们看一看这四点先，那四点我们总括回，平衡恩典和律法，被恩典推动，不是活在压力和内疚 之中。第一呢，就是圣经用恩典推动我们爱神、亲近神、遵从神和侍奉神的，神用恩典推动我们。第二呢，就是神希望我们享受祂的爱的，祂不是希望我们做奴隶的，祂希望我们活得轻省，神也都令我们轻省和平安的。第三，圣经这个律法提醒我们不要犯罪和去遵从侍奉神，因为我们现在讲平衡恩典和律法，一定都有律法的。然后第四呢，就神欣赏我们为祂做任何的小事，所以呢，我们可以轻松喜乐地遵从神和侍奉神，我们做任何好的事神都欢喜的。好了，我讲一些的应用，大家思想一下，你有没有被一些人影响，有些伤害在你的心中很难出到来，那你呢就觉得做人很苦了，很大压力，很不开心。我们这几点说到，就是神想我们活得开心的，有爱的，但是那些人令到你有压力，那些人令到我们不开心，但这些人我们需不需要继续放在心上呢？在圣经有不同经文都告诉我们，有耶和华帮助我，我必不惧怕，人能把我怎么样呢？
即係有神幫我哋，我唔使驚㗎。人能夠把握怎麼樣？邊個大啲？我想問大家，神叻啲啊，人特叻啲啊？神叻啲，咁人能唔能夠破壞神喺我哋生命中嘅計劃？破壞唔到，所以咧，我哋唔使怕人嘅。但呢、這個係需要勇氣嘅，即係人做咗我哋身上嘅嘢，我哋需要有勇氣對人做嘅放手，以致我哋活在神嘅愛。嗱，活在神嘅愛。在我来讲很容易，因为我感谢主，神给我这个性情，我看到神的东西我就很喜欢。我由初信已经是，我一初信有神，哇，我就已经很喜欢了。我就觉得哇，有神真的好了，将来我去天堂，神现在有这么多好的地方给我。那后来我在神学院学到这个平衡恩典律法，我更加很喜欢。但有些人很难相信的，因为为什么呢？他习惯了被人压抑得多，習慣了指控很多，習慣了自己不達標的。其實這些全部都是大話，在世界上這些是真的，這個世界是這樣的，這個世界是要達標的，你不合格你就不合格，你就不可以畢業，你做工不好就被人炒魷魚，你婚姻上做得不好你就可能有離婚，這個世界就一定是按照你做的，這個就是律法。世界是跟從律法，世界是不是恩典的。在世界上有的恩典是什么呢？你父母的爱是恩典，你父母对你爱。不过因为父母都在律法之下，所以他也会加上很多的律法在里面，就是他有爱但也都同时有律法的。但是神里面呢，他是很多恩典的，就是不够好犯了罪的人，你只要悔改就可以得赦免。在法律上不行的，如果你犯了法，你说法官啊，我现在很悔改了，我很痛悔，我真的很痛悔，我以后不会再犯了。那个法官说，我最多减判，我不可以当你无罪的，我一定要罚你的。法官不可以当我们无罪，但是神他是可以看我们为无罪，称我们为义的。所以呢，我们做错的事我们可以放手。第二，人家对我们做的事，这个世界上是很难讨回公道的。你就算去告他，你可能告来告去告不到，就算你告到，可能即是譬如有时有些我听过很多那些太太和丈夫跟他们离婚了，那丈夫应该要给赡养费，但他不肯给的时候，法庭都很难追他的。那么这个就是在世界上很难有公平，不过神呢，他会给回足够的你，因为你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这一切就会加给你的。你爱神，神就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睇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的，他就会将很多好东西给我们的。即是神是用恩典的那个行事的方式，他也有律法，但是他的律法时时带着恩典的。所以就算有人伤害你，你可以相信，我信靠耶稣，耶稣一定会帮我补回给我，我不用受这些压抑，我可以放手。那我们就要开始学习放手了。其实有时是不是神，不是神不肯，是我们不肯。我们不肯放手。我们要捉实那些东西，我们不肯放手。但我们说，其实他骂我已经不知道多少年之前了，他伤害我已经多少年之前了，唉，那些过去了。不过你说不是了，他现在都有骂我。现在骂我，我就开始不要当咁认真咯，佢闹我嗰句说话，佢闹你冇用啊，唔代表我即刻变咗冇用喎。佢闹完冇用，系佢嘅说话嚟咗，系佢其实佢好多愤怒。咁我哋就开始学习，唔好受落呢啲律法，好多啲说话就系律法嘅批判。我哋就活在恩典之下啦。呢，我可以话俾大家知，呢、这个教导系可以好简单，不过好多人好难相信和应用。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世界上没有这种原则的，是耶稣里面先有这种白白的礼物，白白的爱，白白的欣赏，白白的供应，白白的提升。那我希望大家呢去学习。我们现在就分组，分组怎么做呢？就两种方式。一个方式就是讨论，就是每一点去讲出来，怎么应用啊。那第二种方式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我有这个问题，另一个呢用这些原理来帮他。好了，我还有第三个方式，
就有些人说我真的完全不行了，讨论我都不做到了，那你坐出来我就同你带领你，如果人数多的话我就叫 Shirley 和 Rachel 都会分一些人，如果人数不是那么多我就会帮助一些你觉得很难应用的，那你就出来，其他呢就两个两个就将这些教导应用出来，你可以应用在一些实际的例子，譬如如果有个人成日都觉得自己不及标的，成日都觉得神会喜欢他的，成日觉得跟神很难有好的关系的，那你怎么帮他呢？就是用这些经文去告诉别人怎么帮他，或者他觉得没人喜欢他的，他不得到人的欢喜的，怎样可以呢深信神欢喜他，所以他可以慢慢建立跟人的关系，就是这些，其实这个教导的应用是可以很广阔的，你可以跟着下面那几个问题，就是将那些内容应用出来，你可以跟着这些问题先的，如果你想譬如你那两个人的小组觉得呢你是有些实际的问题你想去应用呢，你可以应用，如果你觉得你真的想有些问题想得到帮助，你觉得可能两个人讨论都帮不到你，你可以出来，我们一起祈祷先，大家起身一起祈祷。亲爱的天父，我们多谢你，因为你是充满恩典的神，你同时有律法，但是你的律法一定带着恩典，你一定会帮我们的，一定会加力量给我们，一定会提升我们，让我们能够遵从你的律法，遵从你的律法必定带来好，必定带来好处的，好的后果和恩典的。多谢天父，求主帮我们放低我们的烦恼，深信你爱紧我们，我们就心里面不要被重担压住，让我们活得轻松，让我们活得喜乐平安，因为神就想我们活得轻松喜乐平安的，饱得你的慈爱的。多谢天父，赞美天父。